从没见过如此厉害的男人。为了解决冬天家里的取暖问题，用几根钢管就打造了一款多用途取暖神器，即使外面飘着鹅毛大雪，室内也能温暖如春。而且制作起来也非常简单，只见男人将3段裁切好的方管拼接在一起，并在缝隙处焊接固定，中间的空档位置固定上一块铁板备用。根据一节圆管的尺寸，在方管的一头做出记号，裁切出孔洞，这便是取暖炉的排烟口。另一边则是根据一节方管的尺寸切割出豁口，作为进柴口，随后便可以将它们分别焊接上去。进柴口的下方位置还需开出一个洞口，再焊接几根间隔错开的铁棒，作为整个取暖炉的炉篦子。炉篦子的表面还需盖上一个铁盒子，以防止炉渣洒得到处都是。排烟口那端的方管用一块铁板进行封堵，进柴口的铁板通过荷叶连接固定，便制成了一扇可以自由开合的炉门。下方的铁盒子内再放入一个抽屉，以更加方便处理炉渣。取暖炉的侧面按照角铁框架切割出一个洞口，随后将框架固定在洞口的外围。取暖炉的底部焊接4根方形钢管作为支撑。为了使整体更具美观性，男人为取暖器的表面喷涂上一层黑色耐高温油漆。油漆干涸后，取暖器的侧面孔洞安装一块耐热玻璃，这样便能清晰地观察火力的大小。将其放在房屋的角落，排烟口连通到室外。至此，一款简易的家用取暖炉就大功告成了。现在就点火测试它的效果。可以看到柴火燃烧后火力还是相当旺盛的，表面还能放水壶烧水煮茶，不一会表面温度就达到了200多度。真是不得不佩服男人精湛的手艺和精彩的创意。那么您觉得这个取暖炉怎么样呢？如果满分100的话，您会打几分？